当我还是个孩子的时候，我做了一个梦，它像一颗垂死的星星一样明亮。所有的这些梦来源自有一个屏幕，一个电子脉络，它给我一个比我原生世界更加凄厉的幻觉。有一天，一位天使下凡，他把大帐幔电线真实的手脚给我，他给我永恒的生命。我进了电子脉络，是我能存在的唯一地方。我已经在这里这么久了，我记不起任何以前的时光。当我能记得有一段时间，我曾经在一个舞台上唱歌，而当你流泪的时候，众人也与你一起流泪，仿佛我们是从同一个心髓上剪下来的尘埃。流下的眼泪让我只想做梦，打破了我孤独的幻觉，最后同化为一体。在电子脉络里，你可以模拟公社，你可以模拟爱情，你可以模拟一个生命，但这些碎片不为永远存在。很快，你将不得不醒过来。醒来吧。Thank you.